昨天掉水里鼓包了，对，这个换一个电池，上抖音团购。面容是好的吗？它面容坏了，面容坏了，对，面容不能用不了。这玩意儿12这玩意儿掉水里就应该就基本上就废了。对，这修面容也还得200块钱。差不多。电池鼓包了，不用看，我拆了看了。你自己也拆过12PM 嘛？对，那你得拆，这个比屏幕容易出问题。对，出了问题，我自己都拆了。这种屏幕容易出现问题，这个屏幕容易开胶，开胶就容易坏。你自己给它干开了。这玩意儿简单的很。那这个屏幕没拆出问题，是没问题的，这个坏了自己修。我这是掉水里去了，没办法，说3小时了，3、4个小时。修是啥问题？那就是电池鼓包，我就换个电池。我们抖音团购的一种，还有我们自己原装的零循环排线。便宜的那个是就是我们套餐里面的这个 TI 国产排线的零循环电池。一种是国产的排线，一种是区别的话就是一个是原装排线，一个是国产排线，整个坏都有2种，就看你要换好一点的。换好的，这里面的数据太多了，你不能丢的。那给你换个好一点的，不贵30块。你下单的是什么？我还没下单。没下单。换电池的话，不是一致电信。我知道不是一致电信。到时候以下单价格为准。这胶都没上过。不上胶，我自己拆了嘛，我上胶干啥？这玩意儿干多了。还是大要修面容带电池，面容150。我记得好像是上次他跟我说的是一个电池一个面容，一共是收了我270，就是我还有一个手机，也是个原因。你要弄的话，我就把这个手机拿过来一起弄。哦，进水以后没面容是吧？没进水之前有，用着用它自己就没了。是你先测一下吧，行的话就面容带电池一起弄，看多少钱。你之前修手机的修复率不高，原牌的你应该看得出来的。那你说这个那个原装电池的，我那个排线的，跟你原电池排线是一样的，你不是没有循环过？对。这个东西那电池带这个一共多少钱？电池的话，你待会儿看你抖音团购是多少钱？我还没谈够呢。待会儿去谈吧。是总部那边送的。我知道，因为2美零几还有一个券对，30块钱嘛，178嘛。对，178。这种就是看见没有，都写 TI，看见没有 TI 方案，TI 方案就叫国产排线方案。你把这个整好了，我去把我那个2个手机拿过来，还有2个。我要重要的话，你直接交上去，自己得备一份。现在每天洗这个充电套装送的，钢模直接给你贴上去，直接贴上去吧。12PM。那里写个12，对。我搞一下午那不行，我今天一下午就专业干手机想没就不干活了。靠，还有2个整，这玩意儿就是这样。还好，像你及时转，你看搞这么一趟。昨天掉水里鼓包了，对，这个换一个电池，上抖音团购。面容是好的吗？它面容坏了，面容坏了，对，面容不能用不了。这玩意儿12这玩意儿掉水里就应该就基本上就废了。对，这修面容也还得200块钱。差不多。电池鼓包了，不用看，我拆了看了。你自己也拆过12PM 嘛？对，那你得拆，这个比屏幕容易出问题。对，出了问题，我自己都拆了。这种屏幕容易出现问题，这个屏幕容易开胶，开胶就容易坏。你自己给它干开了。这玩意儿简单的很。那这个屏幕没拆出问题，是没问题的，这个坏了自己修。我这是掉水里去了，没办法，说3小时了，3、4个小时。修是啥问题？那就是电池鼓包，我就换个电池。我们抖音团购的一种，还有我们自己原装的零循环排线。便宜的那个是就是我们套餐里面的这个 TI 国产排线的零循环电池。一种是国产的排线，一种是区别的话就是一个是原装排线，一个是国产排线，整个坏都有2种，就看你要换好一点的。换好的，这里面的数据太多了，你不能丢的。那给你换个好一点的，不贵30块。你下单的是什么？我还没下单。没下单。换电池的话，不是一致电信。我知道不是一致电信。到时候以下单价格为准。这胶都没上过。不上胶，我自己拆了嘛，我上胶干啥？这玩意儿干多了。还是大要修面容带电池，面容150。我记得好像是上次他跟我说的是一个电池一个面容，一共是收了我200
270，就是我还有一个手机，也是个原因。你要弄的话，我就把这个手机拿过来一起弄。哦，进水后没面容是吧？没进水之前有，用着用它自己就没了。是你先测一下吧，行的话就面容带电池一起弄，看多少钱。你之前修手机的修复率不高，原牌的你应该看得出来的，那你说这个那个原装电池的，我那个排线的，那个跟你原电池排线是一样的，你不是是没有循环过。对这个东西那电池带这个一共多少钱？电池的话，你待会儿看你抖音团购是多少钱，我还没谈够呢。待会儿去谈吧。是总部那边送的，我知道，因为2美零几还有一个券对，才多少钱嘛？178嘛。对，178。这种就是看见没有，都写的 TI，看见没有 TI 方案，TI 方案就在国产海鲜方案。你把这个整好了，我去把我那2个手机拿过来，还有2个。我要重要的话，你直接交上去，自己得备份。现在每天洗这个充电套装送的，钢模直接给你贴上去，直接贴上去吧。12片嘛。那里写个12，我等一下午那边，我今天一下午就专门干手机想就干活了。我还有2个整，这玩意儿就是这样。还好，像你及时转，你看搞这么一套。昨天掉水里鼓包了，对，这个换一个电池，上抖音团购。面容是好的吗？它面容坏了。面容坏了，对，面容不能用不了。这玩意儿12这玩意儿掉水里就应该就基本上就废了。对，这修面容也还得200块钱。差不多。电池鼓包了，不用看，我拆了看了。你自己也拆过12 PM 嘛？对慢点拆，这个比屏幕容易出问题。对，出了问题，我自己都拆了。这种屏幕容易出现问题，这个屏幕容易开胶，开胶就容易坏。你自己给它干开了。这玩意儿简单的很。我这个屏幕没拆出问题，是没问题的，这坏了自己修。我这是掉水里去了，没办法，说3小时了，3、4个小时。修啥问题？那就是电池鼓包，我就换个电池。我们抖音团购的一种，还有我们自己原装的零循环排线。便宜的那个是就是我们套餐里面的这个 TI 国产海线的零循环电池。一种是国产的排线，一种区别的话是就是一个是原装排线，一个是国产排线。只能换多点2种，就看你要换好一点的。换好点，这里面的数据太多了，不能丢的。那给你换个好一点的，不贵30块钱。你下单是什么？我还没下单。没下单。换电池的话，不是一致电信。我知道不是一致电信。到时候以下单价格为准。这胶都没上吧？不上胶，我自己拆了嘛，我上胶干啥？这玩意儿干多了。还是发好，要修面容带电池，面容150。我记得好像是上次他跟我说的是一个电池一个面容，一共是收了我270，就是我还有一个手机，也是个原因。你要弄的话，我就把这个手机拿过来一起弄。哦，进水后没面容是吧？没进水之前有，用着用它自己就没了。是你先测一下吧，行的话就面容带电池一起弄，看多少钱。你之前修手机的修复率不高，原牌的你应该看得出来的，那你说这个那个原装电池的，我那个排线的，那个跟你原电池排线是一样的，你不是没有循环过。对这个东西那电池带这个一共多少钱？电池的话，你待会儿看你抖音团购是多少钱，我还没谈够呢。待会儿去谈吧。是总部那边送的，我知道，因为2美零几还有一个券对，才多少钱嘛？178嘛。对，178。这种就是看见没有，都写的 TI，看见没有 TI 方案，TI 方案就在国产海鲜方案。你把这个整好了，我去把我那2个手机拿过来，还有2个。我要重要的话，你直接交上去，自己得备份。现在每天洗这个充电套装送的，钢模直接给你贴上去，直接贴上去吧。12片嘛。那里写个12，我等一下午那边，我今天一下午就专门干手机想就干活了。我还有2个整，这玩意儿就是这样。还好，像你及时转，
你看搞这么一套，昨天掉水里鼓包了，对，这个换一个电池，上抖音团购，面容是好的吗？它面容坏了，面容坏了，对，面容不能用，用不了。这玩意儿12这玩意儿掉水里去，应该就基本上就废了。对，这修面容也还得200块钱，差不多。电池鼓包了，不用看，我拆了看了，你自己也拆过？ 12PM 嘛，对那你得拆，这个比屏幕容易出问题，对，出不了问题，我自己都拆了。这种我上这儿屏幕容易出现问题，这个屏幕容易开胶，开胶就容易坏，你自己给它干开了。这玩意儿简单的很，那这个屏幕没拆出问题。是没问题的，这坏了自己修。我这是掉水里去了，没办法，说3小时的，3、4个小时。修是啥问题？那就是电池鼓包，我就换个电池。我们抖音团购的一种，还有我们自己原装的零循环排线。便宜的那个是就是我们套餐里面的这个 TI 国产排线的零循环电池。一种是国产的排线，一种是区别的话就是一个是原装排线，一个是国产排线。整个换多也2种，就看你要换好一点的。换好点，这里面的数据太多了，你不能丢的。那给你换个好一点的，贵30块。你下单是什么？我还没下单。没下单。换电池的话，不是一致电信，我知道不是一致电信，那到时候以下单价格为准。这胶都没上吧？不上胶，我自己拆了嘛，我上胶干啥？这玩意儿干多了。还是800。要修面容带电池，面容150。我记得好像是上次他跟我说的是一个电池一个面容，一共是收了我270，就是我还有一个手机，也是个原因。你要弄的话，我就把这个数据拿过来一起弄。哦，进水以后没面容是吧？没进水之前有，用着用它自己就没了。是你先测一下吧，行的话就面容带电池一起弄，看多少钱。你之前修手机的修复率不高，原牌的，你应该看得出来的，那你说这个那个原装电池的，我那个排线的，跟你原电池排线是一样的，你不是是没有循环过。对这个东西那电池带这个一共多少钱？电池的话，你待会儿看你抖音团购是多少钱，我还没谈够呢。你待会儿去谈吧。是总部那边送的，我知道，因为200几还有一个券1抵。对，30块钱嘛，178嘛。对，178。这种就是看见没有，都写的 TI，看见没有 ？TI 方案，TI 方案就叫国产排线方案。你把这个整好了，我去把我那2个手机拿过来，还有2个。我要重要的话，你直接交上去，自己得备份。现在每天洗这个充电套装送的，钢模直接给你贴上去，直接贴上去吧。12PM 嘛。那里写个12，对，我等一下午那不用，我今天一下午就专心干手机，想就干活了。操，还有2个整，这玩意儿就是这样。还好，像你及时赚。你看搞这么一套。